各位好，我是毛昭刚，今天会针对同学常问的一些问题来做回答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或者想了解更多毛神的课程资讯，请记得订阅频道。先立先赢，快订阅吧！今年7月1号有一则新闻，标题是考上公职却超后悔。那么后悔的是一位台大男。他的理由是他在考上前呢是在跑外送，那么一天12个小时，每个月还有6万多，那工作时间自由，可以骑车乱跑，不必看主管的脸色。那现在呢，考上公职之后呢，一个月只有4万4，加上加班只有5万6，考上公职反而当上了社畜，他觉得后悔莫及。那我有一次呢接小孩放学，在这个路口等红绿灯，我前面挤了10几台摩托车，里头有7台是外送，所以这个显示这个外送这个行业啊，俨然已经成为一个新兴的行业，非常非常的热门。但是呢，我们年轻的这个社会新鲜人啊，刚从学校毕业的同学，千万不要为了这一时断送了你的一生。但眼前呢，这个外送呢是一个高报酬的一个工作，但是事实上不见得适合你投注太多的时间。那假如你的兴趣不像这位台大男，不想当公务人员，你想要在私部门工作，那事实上，我们考技师跟研究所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像土木类的技师考试，有一部分呢，它是会用到研究所的学分的。所以呢，你在考技师考之前呢，你可能要先念过研究所，这对你考土木类技师呢会比较有帮助。土木的人毕业之后不考国考的人并不多见，除非说他家里有事业要他继承。那假如你要投身国考的话，一般来说我们考试科目都会有6科，那其中有一些是偏记忆的，那有一些呢是偏理解的。那偏记忆的这种科目，比方说营建管理、施工法或者是测量学，这些呢，我建议在考试前1到2个月来看就可以了。但是假如说是偏理解性的科目，平常就要靠你自己多算，才能够了解这个定理的本身，甚至呢这个公式的应用都跟这个题型有关系的。那你就花1整年下去做准备。比方说像材料力学、像结构学，那么考结构技师的话，结构动力分析尤其是这样。我们根据考选部今年公布的111年高考3级录取人数，各位知道多少人吗？它原本是要录取145个，后来又增列了145个，等于合计我们光是土木类就需要290个，占所有技术类人员845个里面的34%，刚好超过1/3，等于是我们全国高考3级录取的人里头，有3个人就有1个是土木。那么这显示了我们土木类的考试，在10几年的高额录取情况底下，它依旧录不满，已经10几年都是采这种高录取率，甚至有到20%以上的这个录取率，它依旧是录不满。那这个录不满的原因当然很多了，但我想其中有个关键呢，就是我一开头跟大家讲的，很多同学都没有弄清楚低薪跟起薪之间的差异。可能你的起薪很低，但是这个薪水并不会一直都这么低，因为它可能只是你的起薪而已。也许随着你的年资，随着你的专业的程度增加，你有证照，考上证照，这个都会让你的薪水有成长，而且这个成长率呢，在一般的行业里面还不算低。在我所认识的同学里面，我举个例子大概10年前吧。有一位国立研究所毕业的同学，他才刚考上这个土木技师，但工作年资2年多，不到3年。他问我，现在有2家公司找他，问我哪一家比较好。我说这2家的行情大概是怎么样？其中一家是营造厂，是必须要到现场去的。然后她是个女生哦，我们这位同学是位女生哦。那我先问她说，你到工地去会不会排斥？她说不会排斥啊，她个性蛮外向的。我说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说说看你这个行情，对方愿意开给你的行情大概是多少？他说连人带证照，就是可能工地的会议他也要出席，他也要当专任工程人员，1年年薪130万，才刚考上证照，我看他那时候应该还不到30岁，工作年资不到3年。那你想想看，假如你30岁以前年薪都130万，那后续的这个成长当然是不在话下。那我们又回到一开始跟大家讲的，假如你考的是公职，你不是从事技师这个行业，你考的是公职，可能你的起薪只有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4万4，但是你会一直4万4吗？不会啊！你今年考上了6职等工程师，10年之后你还是6职等吗？不可能。
这又回到我们前面讲的，多数社会新鲜人都是不甘于眼前的低薪，所以跑去做外送。但是这种短视经历也是非常非常危险的。以上这是我最常收到的问题不管是补习班反映给我的，或者是我自己的平常有联络的同学经常问到的问题当然听完之后，你一定也有主见不管是考公职、技师或者是研究所，我想最重要的是行动而不是只有一个想法。做而言不如起而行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都能够投身国考，迈向人生康庄大道。